天选播报，新奇酷炫早知道。苹果在今日凌晨正式向媒体发出邀请函，宣布将于美国当地时间9月12日上午10点，也就是北京时间9月13日凌晨1点，正式召开秋季新品发布会，地点是 Apple Park 的乔布斯剧院。今年的主题是 Gather Round。邀请函上采用了圆环图案，暗合了 Apple Park 新总部的外观。邀请函中大量使用金色，或许会是苹果产品今年的新配色。而就在苹果宣布消息几个小时后，技术新闻网站 9to5Mac 发布了两个叠在一起的金色iPhone 机型照片，两种型号都与目前的 iPhone X 相似。该网站表示，新的旗舰型号将被称为 iPhone XS。 此外，苹果还有可能在这次新品发布会上推出新款 Apple Watch、 新款 MacBook Air、 第二代 AirPods 耳机、 iPad Pro 等产品，借此机会更新全家桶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本次苹果发布会将与爱奇艺和腾讯视频进行合作，届时两个平台将会提供带有中文翻译的现场直播，一起来期待一下吧。